生日，春节快到了，在这里祝广州恒大的球迷们新年快乐，年年有余。广大的球迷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张林鹏，在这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诸事顺意，心想事成。大家好，我是冯小平，在这里祝广大的球迷朋友们新年快乐，在2019年事事顺心，万事如意，大吉大利，恭喜发财，新年快乐。Olá, eu sou o Paulinho, quero desejar a todos vocês um feliz ano novo, muita paz, saúde, 新年快乐。2019，祝大家新春快乐，猪年大吉。大家好，我是赵文昭，祝广大球迷新春快乐，心想事成。大家好，我是黄博文，在这里祝广大球迷新春快乐，万事如意，身体健康。大家好，我是郑腾，在这里祝你们新年快乐，祝大家新的一年事事顺心，万事如意。大家好，我是于汉超，在这里呢祝广大球迷猪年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发财健康全配齐。大家好，我是广州恒大队张成林，在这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猪年大吉。好啦，eu sou Anderson Talisca, desejo um feliz ano novo a todo povo chinês. Um grande abraço.新年快乐。大家好，我是胡瑞宝，祝大家猪年大吉，心想事成。祝恒大的球迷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。大家好，我是高林，在这里祝愿所有的广州恒大球迷们新年快乐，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身体健康，工作顺利，事事顺心。在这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猪年大吉，财源滚滚来。大家好，我是广州恒大淘宝足球俱乐部周元浩，在这里祝广大球迷2019年新年快乐，事事顺利。大家好，我是广州恒大淘宝足球俱乐部李学鹏，在这里祝大家新春快乐，心想事成，万事如意。大家好，我是邓宇彪，祝大家2019年新春快乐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大家好，我是刘志博，在这里祝广大球迷猪年快乐，恭喜发财，万事如意，新年快乐。大家好，我是王进泽。春节到了，在这里跟大家说一声过年好，祝大家猪年大吉，吉祥如意。Vorrei fare tanti auguri a tutti i cinesi per questo nuovo anno, sperando che porti tanta felicità, serenità a tutti quanti. Un abbraccio a tutti i tifosi del Guangzhou e speriamo di che questo anno ci porti tante cose importanti. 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